千年古树的冥想练习。这练习可以有效地激活你内在的本源觉知，你会知道角度不同，感受各异，在意的点不同，得失的感受程度也就不同。没有对错，只因立场视角不同，利益得失就全然各异。因此，击碎你的成见，拓宽你的格局，让自己同时存在于所有的环节中，立体地感受与体验各个层面的经历。通过这个练习，你不再仅仅是一个摇曳而迷茫的载具，而落地生根，成为与那古树共生的广袤森林。这就是融合的最高境界，大一体意识认知。冥想练习引导。请安坐在平时打坐冥想处，放松身心。想象你是一棵千年的古树，生长在无尽茂盛而青翠的草原上。这树粗壮高大，荫蔽四方，健硕的枝干向四周伸展开，又扩展出无数小枝条。这些分枝延伸出了更细小的枝桠，枝桠间相互缠绕交替，生长蓬勃，树叶充茂，花香四溢，果实累累。阳光不时从树冠的缝隙中射下斑斓，而风轻柔地婆娑着树冠，树叶沙沙作响，树干粗壮坚实，历经沧桑，树根深扎地下，绵延千里，盘根错节，固土磐石。下面，请你分别用根、树、枝干、新叶、落花、果实六种不同的视角，去观想它们各自在同一年中的经历与觉知，利用不同的视角与位置，对整体、字体与其他部分进行观察与体悟。想象你是树根，不断地向下，向更深、更远延伸，吸收着水分、养料，源源不断地输送给地上的部分。你的角色注定是深藏地下，不见天日。你记得你的使命，你的角色。想象你是树干，随着时间不断缓缓地向上、向宽生长。你的角色就是支撑着全部的树的身体。你将树根吸取的养分不间断输送给所有的分支，再由分支供给树叶、花和果。想象你是树枝，你传递着由树干输送过来的养分，分发给每一片树叶、每一朵花、每一个果，无有分别。想象你是新叶，每一片纹路都不同，那属于你的独一无二的性格特征。在某个时机成熟时，你遇到了它，你们结合在一起，组成新的家庭。想象你是落花，花就象征着你作为个体的小家，你们的家经历了一次次风吹日晒，在一次秋雨过后，你的花瓣散落到地上，
渐渐被泥土埋没，成为养分，被树根吸收。想象你是果实，你一边吸收着太阳的温暖能量，一边汲取着树枝从树根运送过来的养分。你越来越成熟美丽，吸引着鸟兽虫蝇的汲取。一次次的秋风过后，你落到了土里，那里的种子找到了新的方向。冥想开始。